我们2人一车，还有我身边这个毛孩子，几乎走遍了中国的每个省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新宁，特别喜欢旅游。为了旅行，我从轿车换成了 SUV， 又从 SUV 呢换成我现在开的这辆轻客车，然后把它稍微改成一个床车，要再次游遍祖国大地。在旅行的路上呢，用视频记录我的生活。完了之后，到我真的老了开不动车的时候，翻看手机，这是一个美好的回忆吧。家老公说了，想走什么样的路，想去哪儿就去。余生剩下不多，我们要用快乐填满我们的生活。今天早起我们从轮台出发，直奔库尔勒。一路上我们找哪里有免费的露营地，还有就是说人家都说新疆有很多隐藏的那个测速摄像头，看看我们今天能捕捉到几个啊，以便提醒咱们车友少在这里违章。这是刚从轮胎出来没有多久，看路边这个左边啊，它是一个挺大的一个停车场，右边有卫生间，这里停车还算是可以，但是我觉得是不是守的路边太近了，晚上睡觉会不会很吵？所以我们继续出发寻找下一个露营地。在这个塔克拉玛干转了一圈，从民方进沙漠公路，然后走到轮台，从轮台翻过来穿出去，然后穿到库尔勒，从库尔勒穿到若羌，也是穿塔克拉玛干沙漠。这是伟大的壮举啊！是这样算油耗算的，这家伙有1000多枚了。5年前呢，我曾经走过这条沙漠公路，但是反方向的，是若羌穿到卫里，然后穿到库尔勒。那时候呢，这条路特别的烂，然后路上呢还会给你个路条，几点几分到的哪儿，然后几点几分到达下一个站点，如果超速了，那会被罚。当年的罚呢还是现码掏，而且是每超1分钟要往那儿等1个小时。来了，新疆最隐藏的测速来了。新疆的测速多吓人，就是这么一个三脚架，看那。亲们，你们来新疆自驾游被扣过超速吗？就是这种扣的。哇塞，激动坏了我了！这是从进西藏新疆以来最宽敞、最舒服的大道啊！哎呀，又干净，终于不用再走那小坡路了。不过明天还得走。应该得走若羌到若羌毛雅这边，从毛雅再到德令哈都是那坡道。刚从公路上看见一个惨烈的车祸现场，最那种的最万幸的就是人没事，但是他愣生生的一个车给他3箱变成了2箱，而且还是3箱跟里边那个车轿厢给他撞成透亮了，人居然没事啊！看看一个惨烈的现场有多惨！哎呦，我们金牙的在这撞了个稀碎呀！我的天哪，啥车跟啥车？哎呀，他怎么跟那个车撞上了？怎么撞的？人家是滚回来了。呀，天哪，快看，这个撞成啥样？哎呦天哪，看这个，看这个板啊！哇，3箱串2箱，整个后箱没了。那女的竟然没一点事儿。刚才在路边下车买了几个西瓜，天太热，这里边还是很热，想着一路往前赶路，反正也是床车，走到哪儿修到哪儿啊。穿过库尔勒，现在进入卫里，看看5年来啊，卫里到若羌的沙漠公路有什么变化没有？哎，这次奇怪了，走这条路他不让我走国道，一直提醒我去上高速。按着路标行走，不按导航走。导航的话不让我们走这条路，让我们上高速。我们非看看这个218是不是能到若羌。218本来就修的这条路就是从卫里到若羌没有问题，但是导航无论如何小德都不让我们上这条路，都让我们去上高速。离不开沙漠了，围着塔克拉玛干我开始转圈了嘛。过路的沙子无所
我今天刚看了一下美景，看了半天，又走入沙漠了。这就是没听高德地图的，导航导到这种搓板路，差点没把尿给颠得出来。来回得有。高速费是省了，车费了。哎，不过这小路两边的风景还是不错的啊，但是路特别的窄，奉劝不要走这条路，好难走。有一小段啊，是这种特别窄的小路，两个车错车都很困难。终于回到218的正路上，不过现在的卫里到若羌的沙漠公路真的比以前漂亮多了，很多的地方都变成了绿洲，还有路边这新建的河渠，在公路两边的胡杨后边有大片的棉花地，看看，全部都是棉花地，原来这全是大沙漠呀！天哪！现在这条路特别好走了，但是限速太严重了，几十公里的限速60迈，实在是开不下去。我们没有办法，就直接奔高速了。高速是上了，但是刚上高速就被强制轰到服务区，交警要求停在服务区20分钟以后才可以再上高速。没有办法，反正也晚了。那今晚上就休息在服务区，反正是有水有卫生间，比较方便。这个服务区的名称叫阿尔干服务区，水是红色的，可能不能喝。今天晚上往这儿凑合一宿，明天早起开拔，直奔青海的茫崖去避暑，到天使之眼爱垦泉。